18日晚，张家辉又与任贤齐出席第43届香港国际电影节开幕礼。江夏，大纪元，大纪元2019年3月19日讯，大纪元记者梁真香港报道。18日晚，第43届香港国际电影节在香港会展中新开幕，《沉默的证人》成为唯一开幕电影。该片主演张家辉、任贤齐、小琪、陈嘉月、郭晋安和吴卓羲等与一众嘉宾出席开幕式。本届电影节的开幕电影《沉默的证人》将于4月11日上映。主演大匪徒的小琪和扮演法医的张家辉，在片中有多场激烈的对手戏，两人在出席开幕式时都着装讲究。小琪以一袭黑西装配黑皮裤出场，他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因为戏中要用力踢，导致肌肉撕裂，更瘸拐了数月，一度撑住拐杖拍戏。他笑言，答应妈妈不再拍动作片，以后改拍文戏。影帝张家辉此次专程回港宣传新片，当晚就要赶回西班牙拍戏。他回忆，拍《沉默的证人》很辛苦，天气冻，又要湿身拍。《沉默的证人》是两人继《大事件》上映15年后再度合作。家辉指，小琪这么多年都没变，人心的好又谦虚。面对称赞，小琪感到有些害羞，因为在戏中他要不停暴打家辉。小琪透露，家辉要求好高，看完后觉得我们打得不够力，就要我们再打一次。担任本届电影节大使的郭富城，当天下午出席了环亚电影2019年巡礼，为他和杨千嬅合作拍摄的新片《卖路人》进行宣传。郭富城说，收到剧本后，非常感动。为了出演片中的失忆人，他专门去了24小时营业的快餐店体验生活，才发现香港有这样一群在24小时营业的快餐店过夜的人。杨千嬅透露，四次出演该片是由郭富城的经理人小美联系他，当得知影。片由郭富城主演，郑宝瑞监制，黄庆勋执导，他就毫不犹豫地接了戏。为期15天的电影节将选映来自63个国家和地区的逾230部电影，其中有64部为国际或亚洲首映。责任编辑：童申。